我刚才打了的。啊，那就在厨房屋里，你跑着过去。圆儿，你就不要起来，让哥起来了。小圆儿，你就不要起来。啊，那是小三起也行。欢迎大家走进辣椒的直播间啊！欢迎你们。哎，粉条好吃啊！你们去拍吧，咱们家1号链接啊！这粉条，俺们过一阵儿想着起的，但是山东离咱们这儿挺远的，山东离咱们这儿啊。咱们一会儿煮点粉条行呗？煮点粉条，咱看看啊。这个粉条不含胶，啊，不含胶。它这个不，我上回去年卖粉条的时候，好多人我发了几个段子，他们举报我了。他说啊，你怎么卖定肉的粉条啊？哎，咱们也有吃定肉的，咱们也有吃外地的，是吧？咱不能就是绑架你绑住你。上烟台来吧，烟台买是红薯粉，去年买了好多，去年买的有小万数单子吧。去年，我今年得早点起，下雨了没？下了，定州下着了，好热啊，好热。是。开着车400多公里，然后开6个小时，到俺们是沂蒙山，到这个沂蒙山，它是有400年的历史了。这个粉条儿，它也是一个跟定州焖子也是个非遗，他们那是，到那儿4个多小时的，就是4个多小时，是红薯粉1号链接啊，有好多都是回购的，你看我还没买呢，他们这边就下单了。是吧？咱们家牙膏也有活动啊！你们有刷牙，就是经常那个牙黄的那个有呗？有那个呗？要有那个的，就是你们去拍那个39块9 11盒啊，6个正装105克，还有5个小的啊，20克的那个正装。粉条好收呗，好收啊！你要是提前泡的话，大概煮个8、9分钟10分钟就熟了。你要是不泡它的话，就是这么冷煮个10来分钟。那牙膏好用呗，非常好用牙膏啊，牙膏非常好用，咱们一直都在用，包括俺小子也在用这个啊，可丽克的风度牙膏，这个啊，可丽克的风度牙膏39块9，到时候咱们是11盒啊，这个牙膏到时候11盒啊。哎呀，好，谢谢宝贝。我哥哥没给我带伞，我活着过来的。啊，你自己冲个热水澡去吧，去。我不要。你不要起来，赶紧擦身上，不要开空调，你们在那屋里啊。不要在那屋开空调啊。行，牙膏好用啊，牙膏我给大家看一下，在几号链接啊？几号链接牙膏？牙膏在2号链接了啊，2号链接39块9，咱们的牙膏到手是11盒啊，11盒啊。再到了啊。不能开空调，他们那个今晚外头挺凉快的，开空调也不占，别开了。好热。我用这个汤煮吧啊，我用这个汤煮得了啊，开锅是吧？其实还是说那句话啊，就给我发那个段子也是的。这个地球就是说，你觉着你很重要，固然重要是吧？你觉着你很重要，当你真正你离开的时候，他这个生活还会像不旧般的一样去过，就是这人内心里头多了一份忧伤，是吧？多了一份思念。但是你知道吧，这个地球它还是会转的，不是说你少了你这个会改变很多，不会，只会让习惯会去改变这个习惯。要不说，不要把自己看得太重了。有的人说，哎呀。我天天就是我拍个视频怎么累怎么着的，人别人都是这么着来的，对别说不是你光你付出，光你干嘛？每个人有每个人的使命啊！你去做饭，就好比就是你去看孩子，就你去扫园子啊，你去开车，就跟俺家似的，都是这样的，并不是说你就是光你干了，光你怎么样，对吧？每个人固然重要，但是这个社会真是离了谁也过。我说对别说。房顶用烟熏透了，厨房用油精去擦，油精。咱们家小黄车里啊，几号链接我看一下，6号链接油精啊，我给大家置顶一下啊，咱们还煮粉条了啊，你们大家看着啊，煮粉条了啊，咱们大家看着啊，咱们这个粉条确实是你烧它一逆鲜啊，看见你家小孩了，俺小孩来回转悠，我是好人，一般吧。
怎么不来小区？来，有的时候去。就是你那个厨房，它是用烟熏的，熏在什么上头了？瓷砖呀，或者是什么呀？如果说瓷砖上用这个一喷一擦就干净了，我不是说100%确定，70%、80%的可以给你擦起来，啊，你一会儿给我发个照片，我看一眼也行。咱们这个油精19.9块，你先回家试用，试用半瓶子，好用你就留下，不好用咱这边都有运鲜啊，都有运鲜咱这边啊。欢迎大家走进小辣椒的直播间啊，左上角给辣椒点点关注，啊。就好比好多人就问我，哎呀，你老公怎么不跟你一起直播了？直播那都不是事儿，还是朱丽君还是我，就是哎。我吃了这个鸡蛋跟你都鸡蛋吃的，就是上回那个。抽了是吧？我吃了也抽了。不好吃。待着吧。伢俩开着空调了呗？没有，你看这个。别开空调啊！伢俩就赶紧的躺下睡觉啊！不要让伢俩，听见了呗？啊，是黑茶色能盖白发吗？黑茶色，如果说你的头发是60%、70%的白发，可以用它盖住；如果说8%、90%的，你就用黑色啊，就是油着火了，烟熏黑了，油着火熏哪儿吧？熏哪儿啊？房顶你是什么材质吧？表示咱们刷的那个就是那个刮房瓷的那种，它刷不下来。就是瓷砖啊，或者咱们那个房顶是那种就是那叫什么材质的那种，一喷盖能刷起来啊。顶子可以，粉条几天发货？48小时发货。啊，开空调咋了？他开着电扇了，他还开空调，冷呗？你咋的？人吹坏了他们。试我这边可以上。感谢小雨啊，感谢小雨啊，感谢小雨啊，谢谢，感谢咱小雨啊，小雨今天肯定是下雨了没直播哈，下雨户外不行啊，感谢咱小雨啊，谢谢，我这个支架也不粘着，我这设备们都是那个什么，都是撂着灰的这个。感谢咱小雨啊，小雨在咱榜2里啊，小小子特别勤奋，定州小雨，俺闺女可喜欢他了，不来着，累死我了。哦，是俺闺女非要找你去，你知道呗？她看见我上你那唱歌去了，她说：“哎呀，妈妈，我可喜欢小雨了。”我说：“你喜欢他哪儿啊？”她说：“他长得挺帅，而且她说啊，他对我挺好。”我说：“哎呀，我说你。”小雨可会圈粉的，我跟你说啊，小雨，咱榜2是小雨啊。虽然咱直播间没多少人，大家给他点关注啊。小小子挺勤奋的啊，特别勤奋。我开始煮咱粉条一会儿啊。哎，我买粉条了。你要是那会儿吃，小雨我送你一袋子啊。定州热不热啊？热不热？我以为下雨不能开空调了，下雨不开也涨。就是咱们这个小黄车里头啊，咱们1号链接是咱们家的粉条子啊。欢迎你们大家啊！欢迎！小闺女们，俺这小孩们可喜欢他小雨了。我说，还是打不开啊！咱不骗你，这还是打不开这个啊！但是有一个什么呀？有一个99的这个，99的这个我买不动也，客单价太高，我买不动也，还是打不开。明天吧。旅发大会是不是下个月23号？对，23、4号子吧，就是这个啊，23、4号子啊。明天我弄一下，好嘞，来，咱那个弄粉条啊，来。而且小雨走了，谁给我刷了个大气球？哎呀，真是，谢谢小雨啊！我买了粉条，看怎么样吧？粉条我跟你说啊，它一共500克，它是不是一共5斤样不是？你们先试吃300克啊。试吃300克，如果不好的话，就给他退回去啊！我跟你说，可以达到90%的一个人，10个人里头有9个人说它好吃。那蔬菜沙拉有链接，但是挺贵，你要啊，26块93袋子啊，3袋子，一顿饭8、9块钱。你要那个水果沙拉呀，蔬菜沙拉就是我上回吃那个，你要我就给你上链接，你不嫌贵吗的啊？咱们这个粉条啊，现在有点炒啊，你像这个咱们这个一撅，它啊，哎呀，一撅它撅不了了，为什么呀？有点炒，天气翻炒，干那会儿不翻炒了，在干嘛啊？我接到通知，下个月18号去定州旅发大会现场，你是哪里人？来吧，18号就来啊！你是石家庄的，要不然是吧？是石家庄的呗？是不是？啊，来着嘞，来粉条子啊，咱们煮一个，开了锅咱就煮啊。
开了锅咱就煮一个啊，一会儿让你们看看咱家粉条怎么样啊？怎么样？是。还有就是说到这点啊，跑来又跑来，我是江苏的，哇，江苏的呀，来我们定州吗？我老天爷，啊，你阿姨小辣椒欢迎你啊！感谢你们大家啊，感谢啊！咱们这个啊不含胶，你要烧烧它都起泡了，这是。我是定州的哦，江苏的，你能听懂我说话呗？还是老家是定州的呀？来吧，我们定州欢迎你们，我大梅定州。